down. What?你就是桑吉先生，请你立刻出示你的通行证。哦，辛苦你了，马三队长。听我说，我有个建议。那，你为什么要杀死桑吉？就是这个意思。大家不过是为了活得更好，进入安全区而已。至于跟谁进，不重要。 Team AST-01, get to the fire stadium. Searching for target. Over. Pre-target shows. Over. Parallel data transporting. Over. Pre-target contact. Over. Security level update. 4-3. Freeze. Security check. Drop weapon. Security Security level update. 4-1. Show your permit. <笑>你说对吗，美女？大铁罐子们，别着急，我来了，我们就是带救者。你也放松点，看我的，没问题。快点，我们就是你们要找的人，我们待会儿还有大事要做呢，老兄。今晚咱们一定要好好喝一杯。 狠狠地庆祝一下！阿明，不对 ！Confirmation failed。
发自内心的第一个问题，一股酸痛击穿了我的脊椎，松软的沙发让我的半个脑子都失去了知觉，这破败的窗帘遮挡不住窗外那耀眼的光芒，金黄色的暖流通过我的眼底折射出这个真实的世界，酒精混合着口水，顺着干涸的嗓子缓缓流进体内，模糊的视线逐渐变得愈加清晰，清晰的可以看到镜子上的混合着污渍的细微裂纹，这种意识的混淆让我烦躁，不怪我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我也不想这样，不是这样，我也不想这样，不怪我，不怪我，放过，不说，不是黑猫，哎，是若姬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有什么吃的吗？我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，没有。你抱的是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拿过来！真的什么都没有。你不是跟特瑞他们出城了吗？你拿过来吧你！老子成天在外面卖命，你现在倒是挺舒服。你以为你跑到电厂就安全了？其实那更他妈黑。抱的什么？快给我！不行，不能给你，跟别人说好的。给我拿过来！这什么？我靠！看你平时挺窝囊的，胆子还不小。
既然你竟敢放枪，这是说好了带给一个朋友的，你不能带走。靠，雇佣兵还没配齐枪，你从哪弄来的？我要是有这个，我也至于他妈躲在这儿吗？我。对了，我要把他交给特瑞，这样他就不会找我麻烦了。对，就这么办。再把你犯枪的事儿告诉神父，那你可就惨了。神父没准还能收我做个门徒。好，到那时候特瑞算个屁呀、啊！起来，跟我走，都给我起来！你放开起来！你放开我，我不走，我哪儿都不走！你放开我！你他妈的敢打我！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对了，这是何明让我找的。但是子弹现在确实不好弄，过段时间再看看，应该可以。我再想想办法。嗯，这里很危险，你自己小心点。嗯，放心，我有数。那咱们分头走。嗯，我走这边，咱们一会儿电厂见。这两天见着黑猫了吗？黑猫没见着啊，他不是跟你们一起出城了吗？怎么了？嗯，没什么。三，哎，对了，这家伙怎么挂这儿？逍遥。哎，乌鸦呀，这段时间不在，有些事儿我不知道。打你们走后，我不在这里下场了，而是他们跑到教堂门口，要和神父直接对话。真的，神父能和他对话，在想是吧？哼，这种人啊，我看就是犯贱。他呀，成天在这儿叨叨，也不知道叨叨什么，没人听得懂，也没人想听。哎，所以说呀，这种人就是能给他挂在这儿，管管你这张臭嘴，你说是不是，泰瑞？哎，他。抓到那小子，嗯，在哪儿找到的？就在兰开小巷，喝得烂醉。垃圾就喜欢躲在垃圾堆里，要不是这小子怕死，咱们也不至于就损失了这么些个弟兄。那怎么处理啊？交给厂长吧。呼叫呼叫，老大怎么着？嗯，把他交给厂长。那咱们回头见。好嘞。回头见。老顾长点眼睛。哎，哥啊，二哥，哎呀，哎呀。